每一次他一回家的时候呢，就想随便抽一把试试看啊，每一次都抽错。OK， 那我呢穿卫生衣的时候呢，也是随便把它套上去，就想一套上去有可能是正面嘛，10次有9次都是相反的。OK， 穿了反面去。有一次我考了空手道教练哦，那个我3段空手道教练考试笔试，就看，勾，我想回头看一看，好像越看越不像，就把它画，改，结果20题里面有18题错了。第一点看上去还是对的哈，后面想一想的话还是错的，所以这个意思什么东西？你中头奖的机会很少，几百万、几千万人你要中到你啊，慢慢靠边站吧 ，OK。2把钥匙、4把钥匙的话，每一次都错的，对不对？所以的话，你不相信，你拿那个投那个钱的，那 coin 啊，投钱的币的这个字还是什么东西，投一投看，10次里面有多少你会中，就知道你人生如果靠机运是多么微小的哈。OK， 好，请看一下呢，如何落实4R 的在教育当中的过程哈，短文哈 ，essay 就是培养研究思考的关联和记录。同时允许学生表达自己的概念，和真正所相信的，自己必须要思考寻找真理，而不是依赖老师，靠传播媒体或者任何人的观念。OK，notebook 就是你的这个笔记本哈，收集真理的资料最好的方法，不只是打开不是开学拿一本教科书死背内容啊，而是从老师所教的记录下来，和找到不同的管道来研究，再加上课本的资讯。这种方式有助自制、勤劳、整洁、操练秩序、沟通能力跟辩论。早期美国创国先父们都是以这种教育方式哈。乔治·华盛顿小时候有一个笔记本留在美国国会图书馆里面，他的生命是有秩序的、整洁的、一致的。他的父亲是从幼就有要求哈。我们大家都记得乔治·华盛顿最出名的故事什么？那个树嘛，对吧？这个樱桃树嘛，对不对？樱桃树对不对？老爸，对不起，樱桃树是我砍的。老爸说：“哦，好棒哦。”故事的真相是，老爸过去把他打一顿，还是照打一顿。为什么？如果你讲真相而没惩罚的话，那讲真相，谢谢你告诉我真相，但是惩罚还是应该有的，你懂我意思吗？你没有说杀了人之后陈词招来，哦，我杀了人是我杀的，我照样死刑。你不该杀人，对不对？你陈词招来对你良心有帮助，但是呢，惩罚还是要来的哈。所以这个真实的故事，乔治·华盛顿屁股还被打一顿。OK，John Quincy Adams 在1777年的时候，他在10岁的时候写给他的父亲一封信，说：“请给我一本空白的笔记本，我就可以将所读的精华、脑中所看见的都记录下来。”哇！其他的方式，用口说出报告或者是口试，以完整的句子回答测验跟问题哈，实际的将所学的应用出来，或者学徒的方式。第5呢，在不同的科目上面完成有用途的计划。OK， 以上方式要求学生用劳力才能够收获。基本上面，你上完这个课程，写完这个笔记啊，你都精通这个行业了哈。学习该是精彩的，充满挑战的。美国现在的教育实在是太无聊了。弟兄姐妹，我在美国上学的时候，招高中啊，你基本上面不要带书，不需要带书回家，为什么呢？因为没什么，老师也不太会教。我还记得有一次上数学课程，老师喝醉酒，第2天他说：“哦，今天头痛，你们自己看书吧。”我们坐那边不敢相信，说老师又喝醉了。OK， 所以他们美国的老师不大会，少数的老师会教书，他们都是教的时候都很沉闷，因为他们自己都懒得讲哦，所以都是说 OK， 我们翻去书里面，你们自己看书吧。我告诉你，台湾的老师啊，真的是，尤其是补习班老师，我上过那些补习班 ，OK， 巨匠那个什么企业管理的补习班，他一开口3个小时，我说坐里面，我说，哇，你讲道的功力好强啊！我去跟他说，我也是个老师，但是我说你的功力在我10倍之上，好会讲啊，而且讲得好精彩啊，所以你付这种价钱就是我得到这个好的 OK， 好，以后好，脑子如同子宫一样的。资讯进去里面将会生产更多，这个什么院啊，本课这个大家写错了吧？
本课使你产生 OK 好，我希望这个课程使你生产更多金钱的后裔了。有些人说脑子像电脑，输进去什么东西就出来什么东西，不对，脑子像一个子宫一样，一个原则进去，一大堆原则出来，好的原则进去，一大堆好的东西出来，坏的东西进去，一大堆坏的东西出来。所以当罪进入该隐里面，一大堆坏东西出来，把他老弟给宰了。OK， 这就是罪，这个脑子哈，不是这个就像子宫一样。OK， 好，基督教的教育三大要素：老师、内容跟方法。这个的话，我看这个我就OK 好 OK， 老师的话是个活的见证。教育最重要的就是教出你所知道的，教出你所相信的。学生必定会观察你，必须要自己先专长，成为生命的一部分。好，内容呢，圣经必须要是一切课程科目的基本的基础，不是表面的而已。圣经当中含有一切的科目的原则，彰显神在每一个科目上面的目的。OK， 方法，基督教的方法应该培训出敬虔的品德，分赐爱好学习，装备每一个人能够在地上掌管万有。OK， 请看一下下面这个7大原则。好，7大原则呢，请翻到你们的这个第13页哈，这里面第13页，这个是下一课了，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把这个下一课放在这个这就是原则性的求学方式哈。7大原则哈，第一个就是那个独特性哈，独特性，然后呢自制能力，还有品格，还有管家啊，内在的内力跟外形啊，跟撒种收割，还有共和这个跟联合这个，但待会我们会来看一看，仔细来看一看这个喂，不如现在看好了，你会把这个灯先关一关啊。OK， 好，我需要一张这个OK 可以了。OK， 好，谢谢。好，刚才讲那个4个 R 哈，4个 R， 我们需要把手都放离桌子啊，因为它在抖哈，你懂 ？OK， 谢谢。好，因为我的桌子很脆弱。OK， 好，请看一看哈，这个独特性，第一个原则独特性。那极端哈，就是 uniformity， 就是一致，跟 independence 完全独立。所以独特的极端是一致性，像比如说神只创造了一个你，很独特。uniformity 就一致性，就像日本文化，大家都是一样的，或者是叛逆的美国青少年自作自己的 ，OK， 借口就是神跟我说要做点事，很多时候在教会里面有出现这种人啊，神跟我说我要做这种事情啊，过度的独立啊，所以的话，这图案里面请看一下 unity 跟 diversity， 就是统一跟多元化啊 ，OK， 他们虽然是统一，但是他们又是多元的。内在的哈，请看，请帮我按一按这个，按下去。OK， 内在的话 ，OK， 好，对，放在那边，谢谢。内在的话是思考的模式，比如说你的感觉啊，你的天赋，内在是不一样的。外在你的面貌跟你的指纹都是不一样的，你知道吗？在这个每一粒上次有讲到，每一颗雪花都不大一样哈。OK， 第二个原则呢是自治 self-government。它的极端呢，就是无政府 （anarchy） 或者是 tyranny， 就是独裁。OK， 自治的话，如果没办法管理自己的话，怎么管别人？所以的话，它的极端是没人管，或者是一人来管。OK， 好，那从自己开始哈，自己管自己，管家庭，管教会，管社会。所以圣经里面说，你连自己家都管不好，你怎么去管教会呢 ？OK， 那耶稣的榜样啊，耶稣他每天跟神有相交，说话，他照顾他的家庭，甚至在耶稣在石架上面的时候，也跟他的门徒约翰说：“这就是你把我妈当成你的妈来帮我照顾一下。” OK， 所以耶稣是照顾他的家庭的，在工作上面他是做了木匠，做了30年，到最后呢，他生命上面有走见证了，他跟神的关系非常浓厚，他负责任照顾家庭，到最后呢，30岁时间到了，他出来服侍了。Amen。很多人呢，都希望马上不负责任出来服侍神，不负责任的人出来服侍神，你听听看这句话。神说谢了。OK， 好，这句话蛮有趣的嘛。OK，
你说怎么样子看到这个人负不负责任呢？看看他的婚姻嘛，Amen， 对他的婚姻有没有负责任嘛？哈 ，OK， 下一个了，品格了，品格，这腓立比书3章第2节啊，谦卑哈，就是品格的首要的这个重点哈，属灵的果子，这个谦卑是打开属灵果子的一把钥匙 ，OK， 那